分析足球还只盯着历史进球数，那你的预测思维真的停留在10年前了。现代足球节奏越来越快，真正靠谱的信号往往就藏在指数跳动的每一瞬间。今天给大家安利的这款专业足球预测工具，就以指数动态分析为核心，帮你从盘口波动中读懂比赛真实走向，告别盲目猜球。它的核心优势就是吃透指数逻辑，内置的全自动分析系统会实时追踪全球主流赛事的大小球盘口的水位变化，细微的水位变动都能毫秒级捕捉并记录。但它不只是简单同步数据，更能结合实时指数变化，深度拆解背后逻辑，避免踩坑。在滚球阶段，这套分析逻辑的价值更是直接拉满。不管是上半场僵持不下，还是两队对攻白热化，工具都能通过指数的实时演变，结合场上攻防动态，辅助你判断下一个进球是否临近，比分是否会继续扩大。不用靠感觉猜测，也不依赖所谓的专家推荐，每一个判断都有数据支撑，还原比赛最真实的节奏。对于想提升大球预测准确率的朋友来说，这款工具简直是开窍神器。它能帮你摆脱单一数据的局限，掌握足球预测的底层逻辑，从看表面升级为读本质。在现代足球高节奏博弈中，选对工具比盲目努力更重要。这款专注指数动态分析的预测工具，绝对值得你深入了解，让每一次预测都有依据，更精准。